谈起东布拉奏响民族团结好生活。东布拉是一种哈萨克族民间流行的弹拨乐器，有着多年制作东布拉经验的雅声托尔逊师傅向我们介绍了制作东布拉的奥义。东布拉的音响是用松木或桦木制成，情感细长，由两根丝弦或钢丝弦组成，可奏出3至8度的和音。